这个案子的成员基本上就是半退休的夫妻跟一个女儿，这个房子其实基本上他们只住了大概八九年的时间，因为夫妻俩已经都呈现是半退休的状态，会希望能够再有新的一个生活形态，所以我们再重新规划了这个案子。实际上它的室内面积大概八十几平，公寓的串联上是透过一条长形的轴线，将视听室、餐厅、客厅跟书房分别把它展开，两边来讲还是有各自独立空间，那在视觉上面的一个通透感也会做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呈现。那因为屋主本身他们是属于已经半退休了，早上会在餐桌的部分待个大概两三个小时的时间，原本餐厅的位置我们就将它改成一个轻食区，然后去结合中岛吧台，那让他们能够待在这个地方能够比较舒服一点。那我们除了有电磁炉以外，我们上方事实上还是有一个比较有造型的一个抽油烟机，他们很喜欢吃火锅，所以他们希望能够透过抽油烟机达到比较好的一个效率的一个排烟的效果。这个轻食区的后方事实上我们有规划了一个隐藏门，那隐藏门一推开之后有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快炒空间，要宴客啊，或是说真的要大展身手的时候，那基本上后面的快炒区的功能是非常完备的。玄关跟客厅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我们选了一个木化石的一个天然大理石作为主要的一个视觉上面的一个材质。那另外就是说在讨论除了没有电视的束缚之外，是不是有可能在这个大家能够在这边聚会的地方哈，或是讨论事情的地方能够再多增加一些些东西，因此我们选了一个酒精壁炉在这个空间，除了增加视觉上面的点缀之外，另外也能够让整个空间的氛围更为温暖。整个公领域来讲的话，其实这个餐厅的这个吊灯格外重要，它是一种手工的铜去打造的，接入到空气以后它会做自然的氧化，每一盏这个吊灯成型以后它的表面的纹理是没有一盏是会一样的。另外屋主他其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需求，就是他希望有一间完整的视听室，当我们从中岛吧台或是我们从餐厅客厅这个场域看过来这个视听室的时候，我们希望视听室在这个空间里面它是有一个独立的合体的视觉，所以相对来讲我们在做这样的一个隔间架构的时候，我们就希望是第一个它感觉上是没有顶到天花板的，天花板的部分来讲用玻璃，墙体的部分的空间我们也是用玻璃下去做隔间，那这样的一个视觉效果来讲，即便它是用白色的隔间墙去处理，在空间的独立性来讲还是很容易被看到的。那我们在餐厅跟视听室的这个空间就不用一般的拉门去做处理，我们用的天地铰链的这个旋转门，那旋转门的话它其实在定位上面是比较鲜明的，所以当我们一打开的时候它会呈现一个九十度的一个视觉的开放，透过这四片拉门的开启以后，它能够让视听室的声音的传达性会更好，也就是说它不管是在餐厅或是在客厅或是在书房，那它都不会有太多的一个阻隔性，那让整个空间感的一个通透性会更为完整。客厅这个场域其实电视墙它非常的干净，所以比较能够有表现跟视觉上面的一些亮点来讲，我们其实留给了进书房前的这道墙面。
那女主人都非常喜欢阅读，书房的这个部分来讲，我们就把它规划在主卧室的前方。透过拉门的设计跟这样的平面规划来讲，书房它可以独立出来，可是呢，它也可以合在这个主卧室里面。我们也设计了比较大面的一个开放式的一个书架，让它能够有一些书柜跟这个实质的一些收纳的功能。那另外也有一个比较舒服的一个卧榻，等于是说那个地方其实除了书房的功能之外来讲，它也是一个比较独立的一个小型的一个起居空间。那在主卧的空间来讲的话，我们希望整个空间的视觉是比较温暖的，所以我们用了一个比较温暖的一个木皮，我们也用了比较有视觉性的吊灯，好去做空间上面的一些造型跟色彩的一些点缀。那当我们进到主浴室跟更衣室这个机能的时候，我们希望一打开门以后看到的立面是比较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去挑了一个比较像油画的一个瓷砖，映入眼帘的是一个比较有艺术性的一个立面。厕所我们选了一个布纹的瓷砖，希望透过瓷砖的实用性，可是能够增加空间的一个暖度。在整个空间的左侧的末端这个地方，事实上是属于女孩房的一个独立空间。那在这个地方来讲，我们希望当这个女孩房的门片开启的时候，作为廊道末端的一个短景，我们选了一个比较有装饰性跟艺术感的一个单椅，比较大的一个鲜艳的一个红。我们从蒙德里安的一个画作黄蓝红白，好，那用这样的这个四个色阶运用在这整个空间跟基础的一个颜色计划里面。在女儿房的这个浴室里面，它其实尺度非常的完整，除了拥有一个比较独立的浴缸空间之外，我们又希望它有完整的化妆台的空间，我们又希望它能够更为明亮，所以我们选了雪白银雾的这个瓷砖。一般的瓷砖填缝剂来讲的话，它的这个质地不够，两个相接45度的时候，它填的是凹进去的。那我们不用一般的瓷砖填缝剂，我们用的是意大利的石材填缝胶，所以相对在45度的接着的地方，它能够把它填成是半圆形的，所以就算你裸身去碰到，也不会有受伤的问题。那这个也是我们经过工程的经验，有了新的一些做法跟思维。我觉得房子最重要来讲，就是还是回归到平面基础的架构。那这个平面的基础架构，在每一个人的脑袋里面规划出来，可能都是不一样。我不认为它有对错，可是它一定有一个最佳方案。那其实在这个地方来讲，我们不断的努力，在寻求每一个平面结合屋主的需求，有没有一个最佳方案可以呈现给屋主，让他在里面生活之后能够感受到我们在空间上面的运用跟用心。那我想住进来以后，他能够真切的去感受到我们在空间的努力。因为其实这个案子来讲的话，就是说我们不管是在这设计跟施工的这个阶段，时间上都拉得比较长一点点。那为什么会拉得比较长，其实也是屋主对这个房子的期待非常的高。那他希望是说真的就是他退休以后能够长久居住的一个居所，所以相对来说，不管是家具的选择、建材的选择，他都会跟着我们一一去挑选。那我们也经过了很多会议的讨论，我们最后才有你们现在所看到的一个完整的一个呈现。那我认为是说最后的成品起来以后，其实大家都还蛮满意的，那我想这个其实就值得了。